大家好，我是皮特汉语的郭老师，关注我不迷路。今天我们继续学习 HSK 四级阅读第二部分语顺排列的问题啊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呃，问题。好，三个句子：A 后来就交给我来做了。 B. 由于他突然生病住院了。C. 这次招聘会本来是由小李负责的。嗯，这三个句子呢，嗯，看完了，其实我们已经有了一点点的头绪，对吧？好，那么我们看啊，A 这个句子呢，有一个这个词，后来。 后来这个词呢，它跟以后有点不一样。那么以后呢，我们一般指的是什么？未来的啊，未来的，或者是以前的都可以啊。比如说我来中国啊，来中国以前，来中国以后，这个呢，来中国可能是过去的，来中国以后也可能是过去的时间。但是后来这个词只能用在过去，它不能用在将来啊。 那么以后呢是可以用在将来的，比如说，嗯，我毕业以后，哦，打算做什么做什么。那么也说我现在还没毕业，那么毕业以后那就是未来的事情了，对吧？好，那么 A 在这里有一个后来，那么我们就要关注一下什么呀？那么在这个之前是什么样的？啊，在这个之前是什么样的？所以 A 句呢，它应该不是。 第一个句子啊，不应该排在第一位的。后来交给我来做什么东西？交给我做，其实也没有主语，对吧？什么交给我做呀？后来交给我做，那么之前是谁做的？我们按照这种逻辑推理去找一下 B 和 C 哪个是啊？之前是谁做的？看的时候呢？ B 的句子有一个“由于”是表示什么原因的？它是表示原因的，因为他生病住院了。他是谁？A 句当中是没有的，B 句当中也没有，那么 B 也不应该是第一位的。我们把 A 和 B 已经排除了，C 当然就是第一位了，明吧？C。 这次招聘会本来啊，其实就是什么？原来啊，是谁呀？小李负责。主语出来了，对吧？招聘会是小李负责。后来我来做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就是小李，因为小李病了，所以我来做。那么这个句子的语顺。 出来了没有？给你时间了啊！来，把答案写好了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答案吧。C B, A、B、A，好，对了吗？对的同学给自己鼓鼓掌吧，很棒，非常好啊！好，那么不对的同学呢，也没有关系啊。我们现在是练习。 啊，我们的经验越丰富啊，然后我们以后呢，嗯，就会啊做的越好啊。好，下面我们来看下一道题。啊，这道题我们看呢三个句子：A，您可以把包放在那儿。 这个句子一听吧，啊，特别正式的一种语言，对吧？好、啊、，B 入口处有专门儿啊存包的地方。C，抱歉，小姐，您的包不能带入馆内。A、B、C 三个句子都是非常正式的语用语。那么这个呢，很明显它是。 属于服务用语，而我们刚才看的内容的时候呢，就是说，呃，某位小姐，她呢带了包，人家服务员告诉她能不能带进去啊？不能带进去，然后告诉她应该放在哪儿，是不是这样的一个逻辑顺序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您把字句把包。 放在那儿，那儿是哪儿啊？这是一个代词。好，我们继续看 B 句啊，入口处有这样的地方。好，那么这是一个地方，很有可能就是那儿啊，很有可能就是那儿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C，抱歉，小姐，您的包不能带入，就是带进馆内啊。 这个很明显是先，嗯，应该是最开始的，对他先什么？先说不好意思抱歉呀，对不起啊，告诉不可以，然后告诉这位啊客人，也说这位小姐，我们应该怎么做？怎么做呢？那儿是这个地方，对吧？那么这样的时候，B 应该是在前边的。 啊，入口处有那样的地方，你可以放在那儿。这样的时候，雨顺出来了吧？嗯，这个句子呢，其实是啊、呃，服务用语啊，我们在一些超市啊，嗯，还有呃什么，比如说呃一些什么展览馆呐、啊，这样的地方，可能他觉得呃你带的包，呃客人带的包。 呃，可能会影响他们的这个馆内的这个卫生啊，或者是影响馆内的这个秩序啊，这样的一些问题。所以他，呃，就是这个商家或者是什么不希望客人把个人的呃物品啊，或者是呃包或者其他的物品带入，呃，带入啊，是有一些商家是有这样的要求的。 啊，这个我们就是在平时去一些地方的时候会经常遇到这样的，有的时候不让我们带包啊，有的时候不让我们带水，呃，不让带水的，可能大家没见过吧？呃，我去旅行的时候参观，呃，纪念馆啊，有一些纪念馆是不让带水进去的。 呃，还有一些地方呢不让带宠物进去的，啊，所以每个地方呢可能要求都是不一样的，但是它的语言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抱歉啊，您的什么什么不能带入，那呃那儿有，您可以把什么什么放在那儿，基本上都是这样的。那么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它应该是有个这有一个存包。 那么我们注意一下啊，呃、啊，如果有这样要求的地方，一般呢它会有一个什么叫寄存？注意一下这个词，这个寄存处啊，寄存处其实就是我们存包的这样的地方啊，寄存处。好，好来我们来看一下你的答案对不对？C、B、A。 祝贺你答对了吧？好，那么我们今天的啊两道题啊就完成了。嗯，好，谢谢大家，辛苦了，再见。